这我还听说过你有一段非常奋斗史，这我听完之后我很感动，真的。说哪段奋斗史？说这个没几个观众，有一大爷起料子，大爷您别走，我接着跟您说，有这事吧？这个是打小学的技巧。哦，底下这个说相声，这咱们聊到这儿了啊。这个什么叫好演员？不是说我有一段拿奖的节目，不是说我会多少多少段，我是好演员。我会30万段，你未必是好演员。你要知道在什么地儿怎么演。我今天人民大会堂办专场，这怎么说？我今天场店庙会站在马路上怎么说？我今天慰问，这慰问不一样，慰问部队的跟慰问学生的跟慰问工人的表演方式不一样。台下坐着3000个科学家，你怎么说？底下坐着是劳改犯人，你怎么说？你要站在他的那个角度去体会他的心情，然后再用你的技巧融合一起让他笑，这个都明白了才是好相声演员。这就是除了表演之外还学了表演心理学。对，这是特别重要的。所以这个为此鼓一下掌吧。哎，来，这个挺不容易，在这玩的这也是长期的经验里边慢慢揣摩出来的。对，挺难。我们缺这一课，挺难。我们缺这一课。不，这一个人传小好掉头啊！啊，你一帮人你没法掉头啊！他不爱看也没法了。对。有一次我台上我说，在广德楼，说一文章会，文章会是，当时我说的是最老的那种，就是文绉绉的那种。文怕文章会。哎，什么五怕大保镖？大保镖。那天说文章会，都说了得有1/3了，底下不乐。我说这怎么没有啊？我仔细再一看呢，旁边工地啊干活，底下来了一帮干活的民工兄弟啊。他坐那儿听，他不明白啊，不明白，马上就得改，台上就得改。我那个因为早先说这都说康有为到我们学校来对诗，对，当时我们后来改就说金庸，康有为年头太早了，不可信了。金庸上我们学校来对诗，已经说到金庸来了，金庸已经尽孝了，我才发现哟。这哥几个听不了后边的诗词歌赋啊，那么金庸来干嘛来了？是找我们猜谜语来的。对，就改了吧。金庸说一个，我说一个，他说一个，我说底下都挺开心。我说下来我就说，得亏好眼神，老瞧差了非乱了不可，是随机应变。啊，老先生说，我们有一个行话叫把点开活啊，演出之前不报幕啊，并不是说请您欣赏卖布头啊，请您没有啊，就是这场到我了，我上场看看今天观众的层次水平素质。两句话就能问出来你想听什么，在这个基础上我再决定我一会儿说什么啊，就这个是活的啊，这个好，这是活的，这好，这跟我不一样，你们来不及。说这个拉开大幕之前，说今儿不演雷雨了，咱改演一半改龙须沟，来不来？不来，这没法弄，这来不了啊。但话剧我们也挺喜欢的。我们跟你这不一样，我们还不能往下看，出了戏了不行。对呀，说周朴园跟鲁妈一见面之后，哎，这怎么弄啊？这孙悟空这是。对，那个术业有专攻啊，尺有所长，寸有所短。师傅，我杨老师，我说两句。这个话剧啊，我们后台人都特别喜欢，因为首先我们说相声都喜欢这舞台上的艺术。我们后台栾云平、杨克祥。我们有几个徒弟见天看话剧，天天看话剧。说今儿没事儿，什么上首都啊，上哪儿小剧场都去。仁义欢迎欢迎欢迎，仁义的话剧我看的是最多的。行，咱的表演这个时间有冲突，要不然我们天天去，特别喜欢这个话剧。您这怎么回事嘛？啊，其实好多人都说，这说相声的就是站着就说，不是，他不是。对。我给您举一简单的例子啊，您就知道为什么我们说相声是表演。嗯。我说三个活啊，三个作品。嗯。报菜名。嗯。地理图，对，八扇屏，对，按照节目分类，这三个都是贯口类的节目，贯口就是罗列词汇，当当当当当跟着背，好像是最简单基本活，但是这三个节目就是不同形式的三个人物，你说这报菜名，这个人物他绝不是一普普通通的一个穷人，否则话什么叫江瑶柱了、尖川火鲤鱼，他说不出来，对，他是有人物的，他连瑶柱是什么都不，就是。他不会知道瑶柱是什么的，这些个菜他说不上来，瞎编不上来。对，八扇屏这个他不是不认字的人，对，他是一个迂腐的文人，他才能跟你矫情，这一个字怎么着，咱俩人矫情没完没了的，对，他才能说后汉三国如何如何，跟你掰扯这个。这里有人物，地理图这是个坏小子，对，我们早先说地理图是用庙游子来入，
就庙游的前面俩人扫清道，到最后他给你支出去了。不是现在这咱怎么走，过去是你找你哥哥，你走清河啊，清河沙河昌平县，他想着来给你往外支，越说越顺，越说越顺，最后到德胜门，对，他最后才转回来。对，那么说这三个节目它本身都是贯口，可是你看这就三个不一样的人，一个落魄的子弟，一个矫情的搜府文人，再加上一个街上的坏小子，三段相声就三个人物，所以说表演对我们来说太重要了，不是单独站着就输，对，所以说他们经常去看话剧，我特别鼓励，特别支持，欢迎欢迎欢迎啊，是是，以后找我，哎，对，就以后咱们就省买票了吧，我占大折，哦，咱们演话剧打交道，他们没有咱们厚道，他要说咱们早给来单票了就。